今天我们要来开箱在家都可以做的回转寿司。搞什么？我是阿星，我是马田。嗨，又到了我们两个人寻找不同的职业的影片啦。对没错，寻找自己的未来。哎，我们之前拍过各种各式各样就业的影片，有拍过什么章鱼烧、关东煮、串烧、烧肉。没错，今天呢，我们在玩具的架上，对，又是那个神奇的玩具店，它可以让你先体验就是外面社会的险恶，好不好？我们呢，在架子上找到了一款，它标榜说只要你有双手。你就可以做出来的寿司盘子，对，它不是工具，它是寿司盘子。要不要用脚做？如果它真的这么简单的话，我们可以用脚做看啊。今天呢，我们就是要来 try 看这个在玩具架上的东到底能不能够做出媲美寿司店上的寿司。所以呢，我们不只在玩具上面下重本，我们呢在我们的食材上面，你知道东西可以做的难看，但是一定好吃。我们在食材上呢下了非常大的功夫。我们的第一个食材鳗鱼，750块钱。不是台湾产。台湾有鳗鱼哦，台湾有鳗鱼啊！你知道鳗鱼它小时候就是非常小一只哦，忘记是几年前的时候，人类才发现就是鳗鱼其实是能繁殖，对，能人工繁殖。之前是野生的，是什么？不知道怎么出来。对，就是以为有一个很奇怪的之类，对，它好像要游来游去，然后游个10几年。再来第二个，就是已经知道怎么繁殖的鲑鱼。没错，它大概就是一个橘色在水里面的。这个鲑鱼有长花。他附了一朵小菊花。我以为你说它的产地，你只留意到它的菊花，不是啦，它的产地是挪威，从挪威来的鲑鱼。挪威来的菊花，这个东西要300多块钱，所以光是这两个东西加起来就要整整1000块。1000块差不多啦，超贵，在外面吃就差不多啦。来，笑，哇，好漂亮哦！哇，那这个怎么办呢？不是，它里面有一个酱油瓶，它们全部都是酱，酱挤出来。不是啦，好恶哦！食物交给马田处理，好不好？为什么？你啊，我是小朋友，就是让小朋友做的。我是小朋友，所以好啦，我们要一起做。来，我们来开箱我们的小朋友碟子，它里面就附着2个碟子，好啦，前面就是一个很像插头的猪鼻子，它是有个纹路的啊。生鱼片上面不都有网格？不是吧？看说明书，等一下，不是啦，它要做什么东西的？首先，第一步，有没有看到后面的猪鼻子？我们必须把饭加到这个猪鼻子里面啊！不是吧？下面的部分先拿下。我看错了，这样正面啦。我好像变态。这个才是正面，我们用正面，然后把饭压进去之后，然后用这个，然后去把它给压扁。其实这个东西就跟机器的工厂线是一样的，你知道吗？我们只是变成家庭代工了。哦，用手就是对，寿司郎用机器，我们用手。米饭，那我们要在食物上面就是偷工减料才行。对，等一下我们再想，我有想过。我们的米饭已经煮好了，哇！你的偷工减料也对，寿司要醋饭的哦。你的白饭还是饭吗？要加点卤肉怎么样？我不知道要加多少，它有写吗？不是那种醋饭，照道理来说，它的正确做法应该是滴进去之后，不是要就是压还是捏还是干嘛？绝对不是这样。应该是这样吧？你有做过寿司吗？好像是没有。我记得你出的那本书叫甜点书吧？寿司是甜点吗？寿司是甜点哎。你要去吗？我哪边有啊？我哪边的寿司叫小熊碗汤啊，红豆啊。哪一家连锁卖？要啊，带你去吃啊！真的假的？准备就绪。来，我们来做我们的饭团。醋饭已经做好了，接着呢，我们把它打开来之后，再把饭加到这个洞里面。它闻起来有点像坏掉、馊掉的饭，这看起来像是放了3天的厨余。好黏哦！你的手要弄湿一点点啊！让我用口水吧。你这家店没开已经倒了。不懂怎么做，看图啊，怎么做？下一步，你可以想象一下，我们现在是在这边是吧台，然后老板这边。看我看不明白耶。我明白，我看懂。我教你。懂吗？我教你。你示范一次。首先呢，就先来把手沾湿。沾湿之后呢，为什么你用手？那用这个机器的意义在哪里啊？刚才还说你懂，你看，我懂了。因为我们没有那个饭耙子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需要那个先把它填满。
你不要光在智障的眼神看我好不好？不是，你至少要进到洞里，对，然后再把这个放上去，对不对？你在外面怎么行嘞？放上去之后，给它压一压，这样子嘞就好了。不是，我们要好好沟通一下。做寿司最需要的是什么？职人精神，师傅的精神。你的寿司没温度。哦，对哦，原来是这样。我们要让寿司有人的温度，好不好？对哦，是哦。要多少？30秒，把温度传进去熬。然后客人好了，直接塞进客人嘴巴。好了，我们把饭放进去之后呢，就是用这个猪鼻子把它给它压实。试试看，压它。好了，做完了。接着呢，我们要来把我们的食材往上面放。对，放的是什么食材呢？当然是做鲑鱼。你做鳗鱼，你就不会变鳗鱼味的鲑鱼，因为你这里弄脏了啊。OK， 所以我们要先鲑鱼，是不是？你最喜欢的菊花先给你，来 ，OK， 料理之神再次登场，交给我啦。我看你就是一个做甜点的料。我们寿司店的宗旨是什么？让大家吃得饱。是这样的吧？我以为是收很贵。切的厚一点，应该情有可原，大家还会觉得这个师傅很不错。好，第一块，你的没有，这是做那个鲑鱼碎花寿司之类的，对吧？就是旁边那个边角料。哦，对哦，好厉害，好懂哦。拜托。OK， 第一片来，这是你的。你看，很弱，我觉得很好呢。但是为什么切出来那么弱？它的样子。接着呢，非常简单，我们呢只要把我们的寿司盘再加上饭，然后把我们的寿司放上去，就这个样子。把我们的寿司放上去，不是寿司，把我们的鲑鱼放上去。我今天真的很不会讲话。好了，哇，很棒，就这样。那你可能想说这样怎么吃？嘿，各位还没结束，还记得我们的这个工具吗？它除了可以压之外，它还能够推。准备了，各位，3、2、1，哇！而且它动下去之后直接变盘子哎。这样想，这样看。想法其实可以耶！当当 ，Lucas， 好了，那成功了，要来试试看看吗？不要，我们不要先完成，不要是什么意思？来，好可爱的小碟子啊！这难道是我们之前的一个？对，它拿起来其实很方便哎，这个一格一格是不是做纹路用的？它是让它不沾饭，很聪明哎。再来下一个，这是来做鳗鱼。鳗鱼要怎么切啊？鳗鱼不是切啊，鳗鱼不都是一条在上面的吗？就是我们把整条就这样放上去。巨无霸鳗鱼，那是卡米寿司吗？你要开了吗 ？OK， 来，你一条肥的，一条小的，我也一条肥的，然后我也一条小的。OK， 为什么看起来不太对？对，的确看起来不太对，就是寿司店好像卖的不是长这样。对哦，到底是长什么样子啊？来，3、2、1，嘿，我们吃一个好了。いただきます。那个鱼是好吃的，鳗鱼好好吃哦，吃来吃。只是看它的饭就不对，它的饭就太正方形了吧？再来最后一款，这些真的太贵了，全部都用这种的话不行。我们要降低成本，我们来做一款降低成本，做一款就好。好，我们把冰箱的东西都拿出来。第一款起司，我已经把我们的店名字都想好了。哇，真的还假的？来，请说。起寿司。这很像那个玉子寿司。好，下一个一样也是冰箱里面出来的东西。冰箱里面的2号。这今天再不吃的话就过期了。哎，跌倒，哒啦，有嘞。哇！好了，好，上碟，完成。嗨，完成。对，镜头一转，我们的角色已经变成了客户了。自己的店自己先试吃，好不好？来，准备了，3、2、1，很丰盛哎 ，Open。电池是不是掉了？对，太用力了。有了，动！我们的店
寿司店。你有没有发现，它好像它真的很像角落生物，它很像下面的其中一个，格格不入哎。那先来评个分数好不好？你觉得好用吗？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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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几分？还可以吧？不算失败吧？你看这个太方正了吧？一看就知道不行了。至少它可以成型啊，对不对？我们先来试吃，我们现在从正常的好不好？鲑鱼。好，那有什么是不正常的？你说，红鼻涕哦，哎呦一滴，哦 OK，所你要炙烧是不是？对，哦，小心烫呢。哇，有吧？哇 ，OK， 你的脸比较帅，它先聚焦在你的脸上。いただきます。我们的鱼肉很新鲜的。那为什么那个饭闻起来刚才是很酸，但是现在吃起来没有味道了？它有散掉了那个味道。再一个鳗鱼吧。哇，其实比我想象中饱哎，那个鱼。你有發現嗎？很飽啊！いただきます。好好吃哦，這個比較對，超棒，超級棒。最後一個，你一個我一個，我自己吃好，其實應該不會錯，這個感覺很錯。嗨，いただきます。好難吃哦，這個黑人沒有煮很透，像一隻馬吉一樣。今天这部影片差不多到这里告一个段落。如果各位喜欢的话，还想看到我们在开箱各种各式各样奇怪的卡米故事，如果想看到的话，这部影片有500万个赞，我们就去开店。对，好的，那如果大家喜欢的话，别忘了给他留下一个大大的喜欢，让我们知道看可不可以突破500万个喜欢。我们下期再见喽，拜拜。找得到吗？放得进去吗？